Hello，好，连续切着，等一下拿笔一下。好，这是 Photoshop PS05 P2 影像尺寸调整。好，连续切着 ，OK， 影像尺寸调整。啊，切入主题。啊，比如说目前是这个班底图，那如何判别它的一个大小容量？看一下左下角这边。好，等一下再看到。这边有一个50%，然后这边是文件，然后点一下文件，点它一下，标放，左键，宽是183，高1240，色板，还有解析度是300，好，这样判别。好，那这边50%，那这边也可以手动，比如说我打上是100 ，Enter， 好，呈现比较大。那还原的话，比如说等比例，等一下 Ctrl D， 好，呈现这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方法。接着是在上面第三个影像旁边，1、2、3。好，编辑旁边找一下影像尺寸。好，点它一下，呈现一个影像尺寸的方框，一样就是宽高183、140。这边是文件尺寸，宽高啊，解析度300。好，那我来做个测试。那目前宽度像素是这边像素很重要，不要点错。好，看一下，这边单位是像素的单位。好，这个宽度，假设183改成10好了，测试一下，就是像素。那这边下面会等比例变化，这边是锁定的，所以这边打什么，这边就会跟着跳动。OK， 那解析度的话就一样。好，了解一下之后呢，也就是大变小的一个概念，然后确定。它变得很小，然后 Ctrl 0，好，变了很多格子，就是大变小的话的一个呈现的感觉，就比较模糊的。OK， 这个是可以先调整一下，应该是影像尺寸。好，早上刚起来有点想睡，还没有脑子不是很清楚。看一下啊，影像尺寸这边刚才是183，宽度改成10，太小了。那改成，比如说改成300的感觉，然后这边都会自动调动，呈现一个等比例变化。那183改成300是呈现怎样子？看一下。好，那 Ctrl 0，好，更模糊了。也就是大变小的话，当然再怎么变啊，它还是一样模糊。那小又变大，看一下。小变大的话，比如说我要改成刚才的1831。好，恢复原来的，那这边会自动调动等比例。好，确定。那它还是没办法变成原来的。那最主要是因为它的原图就是已经，比如说看一下影像尺寸。好，这边第一个是容量，第二个是像素。那像素的话，这边会有呈现锁定、宽、高、像素、小变大。比如说小变大，10变300，或是50变300。会呈现雾雾模糊的，因为它原始图就是小。好，这个概念，记得原始的感觉是怎么样？这边再怎么大的话，还是会雾雾模糊的。那它的结论就是只能够高变低，就是高变低 OK， 解析度还 OK， 但是呢不可以低变高。但是就高变低的话，差距太大的话也是会模糊。好，那低变高的话，再怎么变。这什么数据在那边的还是一样，都是模糊糊的。OK， 好，那现在，因为改过之后，这边图有点遭破坏。那还原的话，我看一下，可以还原吗？好，没办法还原，刚才测试过，好像找这啥，哦，再把它加出来，可以就的。好，开启，然后呈现这样，接着来测试一下，等一下。影像尺寸，点它一下，按照原路径。好，那这是刚才大变小，那小变大的话也做过测试。然后呢，就是解析度，比如说目前解析度300，然后改成是，想看啊，改成50好了。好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然后呢，再看这里。再把画面看一下整体的一个100%。
很模糊。好，这是大便小的一个解析度。然后呢，再等一下编辑，我再开一个的就到了这个。在刚才是大便小，现在小便大，这尺寸点它一下，370，现在是70，哎呀，看一下，应该用原始这个好了。比如说我现在影像尺寸，好，刚才350，那现在50再改回300，会变回原来的吗？测试一下。那刚才的概念是不可以的，就是因为原图已经被破坏了。好，确定一下。好，看一下，是还是模糊的。好，了解一下它的概念。OK，那目前是一个影像尺寸的一个实务操作，来加强一下它的概念，加强修图概念，小变大，呈现误入的、模糊的，也就是只能高变低。啊，是 OK 的，但是如果差距太大还是会模糊，那不可以低变高。OK，也就是还是会呈现不模糊这个概念题，给大家解一下修图的概念。好，以上大致了解一下影像尺寸的一个调整，实物操作，记得要实物操作。Photoshop PS05，影像尺寸匹配调整。那下一则06。会练习到的是，我看一下，影像尺寸，下面有个版面尺寸，点那一下，这是下一次会练习到的，大概了解一下，OK，好，那目前练习的是影像尺寸，好，了解一下。